红尘深处，悟不尽情深缘浅，参不透世事无常，喜乐烦忧，情到深处，无言一美，微笑像禅，尘缘清淡，才会摇曳生香。不管永恒还是瞬间，都是清香缕缕，回味温馨，生命淡然精彩。世上之事，太过难缠，世上之人，喜欢纠缠，不过多一份微笑，难解的心绪曲是豁然开朗，看不明的东西就模糊着随它而去。世上没有不幸福的人，只有不肯快乐的心。多一点微笑，许是愁绪离心远了点，快乐离心略近了些。因为看清，所以快乐；因为看淡，所以幸福；因为微笑着，所以时时心暖。有时看老叔画画的任何一幅作品，心也都是微笑着的。许自己一个微笑，是给每一天最好的礼物。当心抱怨和不满时，世上还有那样多生动的笑容流淌在阳光下，很知足，很知足。那些便是幸福，那是太阳底下动人的暖。与繁华无关，只与静好的心态相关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